新冠真的消失了吗？网上说医院不给测，新冠不让提，都将被这组数据推翻。截至5月初，新冠阳性率在1个月之内从7.5%上涨到16.2%，翻倍增长。上次新冠流行的高峰是24年8月份，这次高峰是5到6月份，所以新冠也并不是只在冬天流行，它会一直存在，不断变异。有人说现在的新冠就和感冒一样，根本不用在意。然而，疾控中心的数据显示，因新冠引起呼吸道疾病住院的人数排在第1位，65岁以上和有基础疾病的人群，甚至可能引起重症或死亡。我们普通人感染新冠后，目前也没有能直接杀灭病毒的药物，所以大家千万别滥用头孢、阿莫西林、阿奇霉素等等，通通无效，但可以用中成药来缓解症状，加速治愈。如果咳嗽、白痰、畏寒，更多认为伴随寒气，可以用杏苏止咳口服液、风寒咳嗽颗粒等等。如果是黄痰，更多是热邪，建议用川贝枇杷露。干咳、咽喉疼痛，感觉痰不易咳出，体内燥邪，可以用蜜炼川贝枇杷膏等。新冠后持续干咳、久咳伤阴，要养肺阴，养阴清肺合剂也比较适合。对抗新冠要靠护理，靠自愈，能少感染一次是一次，防护是持久战，大家不要掉以轻心。